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3月10号。这一期咱们继续看一篇文章，这个是冯玉军教授写的，他标题叫《俄罗斯是中国的一面镜子》。这个冯玉军教授大家都知道我就不用再多介绍了。他是北大历史系的教授这个研究俄罗斯方面的专家。咱们这个频道也介绍了很多冯玉军教授的这个文章和观点。但是我要说实话今天在网上看到这篇俄罗斯是中国的一面镜子这篇文章，虽然说是冯玉军教授写的，但是不能肯定因为是别人转述转的，我们姑且当作是冯玉军教授写的。我们看看他说了些什么内容。他这个文章大概分4个部分。第一个呢，他说俄罗斯的当代发展。他说1999年12月31号，病夫治国的叶利钦把普京请到克里姆林宫，把俄罗斯的权杖交到普京的手上，并对他说珍重俄罗斯。如今22年过去了，普京不仅没有还给俄罗斯人一个奇迹般兴旺发达的俄罗斯，反而带给他们一个奇迹般衰败的俄罗斯。普京执政20多年，主要做了3件事。第一，政治上重新建立垂直权力体系，即恢复中央集权制。俄罗斯1993年宪法中的多党制、联邦制等基本上形同虚设这个咱就不用多说了。这普京都已经第几任了？第5任吧，中间还夹杂着一个梅德韦杰夫，对吧？他们俩还玩了一把叫轮流坐庄去年普京进行总统选举的时候，佩斯科夫就说了，这个完全没必要，费钱就是走个程序。车臣的总统卡特罗夫也一针见血地指出这就是多余。但是即便这样，普京还是很重视，专门找了3个陪跑。要是他自己一个人参选不好，要找了3个陪跑的。当然把那些真正想陪跑的想参选的，都以各种理由把他就直接没有进入这个什么竞选什么委员会吧，就没有资格获得总统这个竞选的提名或者叫竞选资格理由比较多有的说你这个签名不规范有的是你签名规范，但是你身体不好对吧？散步死了，这就没办法了。所以最后普京以一个比较合理的支持率当选总统，他没有搞90%几，这样对吧？大家都对这个你90%几的支持率，那都是不祥之兆巴沙尔就是95%的支持率，所以普京搞了个80%几，你显得好像还可以这个咱们是题外话也就是说这个普京把俄罗斯的很多这已经改了法律，对吧？他修宪都修了好几次所以你说俄罗斯他是不是选举？那当然是选举普京就是选出来的，对吧？但是俄罗斯的这个选举多多少少没有体现出那个叫全过程吧，所以基本上就是形同虚设。那么普京在经济上呢，实行的是寡头资本主义，贫富分化严重，中小企业发展困难。这个也好理解通过寡头把财产集中到少数人手上，然后普京呢在掌控这些少数人，对吧？让他们成为白手套嘛。比如说这个普里戈金这一举例子大家就明白了这普里戈金通过如俄罗斯国防部、俄罗斯政府各种合同，从一个这个路边卖那个煎饼果子的，一下成为这个全世界赫赫有名的这个军阀财阀，敢跟国防部长叫板，这不是一般人那普京通过这种方式呢，相当于掌控了俄罗斯的经济，对吧？你要不听话，那你就中毒，要么就是高坠，要么就是游泳死，总之方式多样，归根结底就是肉体消灭第3个呢，说在外交上说试图重整帝俄河山，也就是沙俄河山恢复昔日的荣光，再当世界大国。苏联解体对俄国人而言是切肤之痛，普京渴望恢复小俄罗斯帝国。俄罗斯在苏联解体后的30多年间，经历了非常可怕的工业化、去工业化，犹如投资不足、设备老化、人员流失、既有的供应链断裂等一系列问题。苏联曾经的工业体系已残破不堪。实际上苏联时期它主要是重工业发达，对吧？轻工业还有民生工业，那基本上是不忍直视俄国基本上成了一个靠出卖自然资源过活的国家，在当前世界经济体系当中，既能扮演卖油郎、卖炭翁的角色，对吧？只能扮演说随着俄乌战争暴露出俄军的诸多弱点，也让俄国军火难有市场。在这种情景下，俄罗斯的经济已经跌出了世界经济10强，在很大程度上成为了一个2流国家。这个没有发动俄乌战争，那俄罗斯的经济也是2流国家，它的 GDP 都比不上广东省俄乌战争只是扯下
下了他这个遮羞布，让人看出了他的本来面貌。更为重要的是，俄乌战争对俄产生了负面影响，远不止如此。他说，目前乌克兰发起反攻，战争步入了消耗僵持阶段，政治上俄罗斯受到了大面积的孤立。联合国大会3次投票，以压倒性多数通过了强烈谴责俄国发动侵略战争的决定。经济上，俄罗斯受到了前所未有的经济制裁，3000多亿美元的海外资产被冻结，海外金融融资被限制，进出口被严格管制，1000多家跨国公司离开俄罗斯市场。历史上对外战争的失败常常引起俄国国内颠覆性变化。这个沙皇什么尼古拉2世是不是就是战争失败？这个1856年克里米亚战争失败，导致了1861年农奴制改革。1905年日俄战争失败，引发了1905年的革命。第一次世界大战的失利又引发了2月革命和10月革命。阿富汗战争的失利也成为苏联解体的重要刺激性因素。今天这场战争也极可能成为俄罗斯历史发展的重大转折点。所以说俄乌战争只要俄罗斯输了，按照过去的经验，按照当下的形势，按照俄罗斯国内对吧，这个车臣远东地区图瓦对吧，当下的这种不满情绪高涨，也就是俄罗斯只要这一次失败，必然会导致解体，再一次解体。这个文章说中美之间的战略竞争更多关注的是科技创新、金融能力以及对全球治理的影响，而俄罗斯人直到今天内心最关切的仍然是抢夺地盘、占领领土、控制资源。这场战争不是普京一个人的战争，也是俄罗斯民族的战争，是俄罗斯思想当中帝国执念建构出的战争这个从杜金的言论就可以看出来。你看那个俄罗斯电视台那些俄罗斯的精英，他们根本就不反思俄罗斯侵略乌克兰什么特别军事行动这个战争，他们只觉得遗憾，就是力度小了点，还可以再加仓再加码，必要的时候可以动用核武器。绝大多数俄罗斯人的观念里认识陈旧思想，正是这些思想在当代条件下的重新发酵，才导致了俄乌战争。当然，这场战争所带来的后果也终将由俄罗斯整个国家和民族共同背负。这里我要说一下车臣人不打算背负远东地区图瓦人也不打算背负，所以他们必然要独立。那第二个部分呢，他说历史进程如文明演化。公元862年，俄罗斯民族出现了最早国家基辅罗斯。从基辅罗斯建立开始俄国就受到了北部的维京文化、南边的拜占庭文化以及周边亚洲游牧民族的游牧文化共同影响。988年，基辅大公弗拉基米尔从拜占庭帝国接受了东正教，实施了罗斯受洗。这一方面让基辅罗斯成为了基督教世界的一部分，但更为主要的是让基辅罗斯接受了拜占庭帝国的政治文化专制主义的制度。从1240年到1480年这200年的时间里，俄国人都臣服于蒙古人的铁蹄之下。蒙古人的生活习惯、政治制度、宗教信仰都对俄罗斯产生了潜移默化的影响。这个欧洲有句谚语说拨开一个俄罗斯人，你就会发现一个鞑靼人。所以我一直告诫这个黄俄对吧，你不要跟俄罗斯抢这个蒙古，抢这个成吉思汗，抢来抢去，最后导致什么呢？导致总有一天俄罗斯人会认为对吧，他跟你是同宗同族只不过你是偏房对吧，你不是嫡出，但那也是兄弟所以对吧，那就有理由合并了。就像他们要侵占吞并顿涅茨克、卢甘斯克是一样，因为那个地方都是兄弟嘛，兄弟在那儿受苦是不行的。所以哪一天俄罗斯有可能拿着这个为借口对吧，你也认成吉思汗，人家也认成吉思汗是爹，那你就变成了共爹的远房兄弟对吧，就怕人寻亲不怕美国人要钱就怕俄罗斯人寻亲，他来认亲你就麻烦了。这个是题外话我们再看这个文章说20世纪初的俄国欧亚主义学派认为，俄国把大陆联合成整体的国家思想来源于蒙古人，真正的俄国历史是俄罗斯人和图兰人比邻而居的历史。如比尔加耶夫所说，在俄罗斯的灵魂中永远有东方和西方的2种因素在互相搏斗。综上所述说可以说拜占庭文化和蒙古文化是俄罗斯文化2个重要的根源。俄国文化是独特的，俄国人在近代以来采取了一种非常有效的话术，将自己的形象塑造的神秘。丘吉尔就曾言说俄国是一个秘密。恩格斯也说过俄国的外交巧妙的蒙蔽了欧洲的2大资产阶级党派，俄国外交也只有这种外交被允许，同时既是正统派又是革命派，既是保守派又是自由派，既是传统派又是开明派。普京这些年来
也一直采用这种保守主义思想，在国际上赢得支持。上世纪20年代，美国历史学家玛丽·普拉特米利便在俄国简史中指出，他说俄国需要做的3件事：一个拥有如此幅员辽阔的国家，一个拥有无以为继的国民财富，拥有最忠诚、最质朴和最勤勉的农民阶层，拥有深深的民族自豪感和强烈的爱国主义的民族。俄罗斯还需要什么呢？只有3件事情：一个叫摒弃残忍，塑造民族同质化，建立一个能够公正执法的政府。然而100年过去了，俄国仍未完成这3个重要任务。这个也就是说，俄罗斯还在进化之中。第3个部分说政治文化。1832年，俄国国民教育大臣乌瓦罗夫总结了俄国官方意识形态的3个支柱，说东正教、专制制度和人民性。东正教是俄国社会道德与文化发展的基础，是俄国自认为在精神上优越于西欧的一个重要条件。精神上它还是优于这个西欧的。专制制度是保证俄国政治稳定的基础，人民性是宗教性和专制性的结合，主要表现为人民对东正教的虔诚与对沙皇的忠诚。俄国政治文化里有2个核心内涵：第一，国家主义，在俄国的国民意识深处否认私有财产的神圣性，认为国家利益高于一切；第二，专制主义，这是其政治文化的核心。政治上，俄罗斯自莫斯科公国以后完全确立了中央集权制度，秦制。经济上，国家君主操控国家经济命脉，没有贵族经济。社会层面漠视个人权利，你看看，没有商鞅的商鞅变法。从莫斯科公国开始一直到后来的俄罗斯帝国，再到苏联乃至当代俄罗斯，其政治文化本质上就是长期稳定的专制制度。16世纪，伊凡雷帝将传统的分封贵族变为服役贵族。你看他这个贵族精神贵族文化的没落也是败给体制，拜体制所赐漠视个人权利嘛。从莫斯科公国开始，一直到后来的俄罗斯帝国，再到苏联乃至当代俄罗斯，其政治文化本质上就是长期稳定的专制制度。16世纪，这个伊凡雷帝把这个贵族让他们只能为国家服务。彼得大帝时期制定官制表，官吏人数大增，形成了强大的官僚阶层，促使俄国的君主专制和官僚体系进一步结合。到了尼古拉一世时期，成立了第3办公厅政治警察机构，还让俄国成为欧洲专制制度的堡垒，建立了俄普奥3皇同盟，共同压制欧洲革命。即使经过亚历山大2世和尼古拉2世时期的改革，俄国在向西方学习的过程中调整了行政体制、司法制度，但其沙皇完全专制的核心从未更张。托维尔在《制度与大革命》曾说，对于一个坏政府来说最危险的时刻通常就是他开始改革的时刻。那么反过来讲尽量延缓和压制改革就是掌权者最关心的问题。所以俄国历史上每次现代化运动都被其后更进一步的反动所掩盖。彼得一世、叶卡捷琳娜2世改革后是一波反动，亚历山大2世的改革之后又是尼古拉一世的一波反动，也就是更加严重的倒退，开倒车。到了苏联时期，赫鲁晓夫的改革之后又是波列日涅夫的反动及其17年统治的长期停滞，这正是历史的复杂吊诡之处。那么为什么中国在5·4运动以后最终没有选择欧美模式，而是选择了俄国模式？我认为这是因为中国历史上的皇权专制、小农经济、市场经济的不发达，以及对于个人权利的漠视，对集体主义的强调，对大一统的执念等等，这个一切都是拜商鞅变法所致。你追根溯源就是到这儿。我上一期节目讲到了这张宏杰老师说的咱们贵族精神，对吧？败给了流氓精神，项羽败给刘邦，你看跟俄国很相似。俄国的贵族怎么消亡的？没有贵族精神。他说和俄国政治文化有诸多相似之处，在主动选择和外部输入共同作用下，中国最终接受了一条俄国式的发展道路。这个文章第4部分说经济模式。俄罗斯经济的基本特征有5个方面。第一，垄断性。从莫斯科公国开始，俄国的大商业资本便占据经济主导地位。到了彼得一世，俄国开启工业现代化进程，政府采取人头税等措施扶持大型工商业。19世纪至20世纪
世纪初啊，工业发展迅速，俄国各大部门都诞生了大型垄断组织，重工业尤甚，这是阻碍生产技术革新，对吧？另外呢，破坏市场秩序。三是压榨工人剩余价值，也就是大型的垄断组织出现啊，使阶级矛盾逐步激化，官商之间剪不断理还乱的关系，导致利益集团绑架国家决策，很大程度上影响了俄国的近现代走向。政治问题由其经济根源，二者不可分割。俄国经济当中另一个非常重要的特点便是重商主义，关税壁垒严重。18世纪开始，俄国和欧洲之间贸易摩擦时常发生，导致贸易战。尽管今天俄国也加入了 WTO， 但仍然维持很高的关税。同时，俄国吸引外国投资的力度强，但对于外国资本和保护却非常脆弱。外国资本在发展后，往往会成为被打击、破坏，甚至被征收的对象。也就是啊，你们这些到俄罗斯做生意的，还是小心一点吧。你稍微做出点名堂，很有可能就把你没收了。这个很多在俄罗斯做生意的啊，都深有体会。说第二个啊，强制性国家机器对于经济压榨严重。基辅罗斯时期，俄国就实行所供巡行，每年秋末冬初，大公率领亲兵到所属居民中挨家挨户征收毛皮、蜂蜜、蜂蜡等贡物。所供的队伍所到之处横征暴敛，肆无忌惮地抢劫财物，还掠夺人口，贩卖为奴。15至16世纪，在欧洲农奴制已趋于解体的背景下，俄罗斯反而发生农奴制的重新高涨，强制农奴劳动成为俄罗斯经济最突出的特色。到了苏联时期，又有古拉格劳改营，从1929年到1953年，有1500万人被关押在全苏各地的古拉格劳改营中从事苦力劳动，而彼时苏联人口才1.6亿人，就是1/10的人啊，10%的人都在劳改营里面劳动。第三，资源依赖性，从沙俄到苏联再到今天，俄国的农业仍是靠天吃饭的农业。除依赖土地外，16世纪至17世纪，俄国毛皮生意繁荣，成为俄国经济的重要支柱，也成为其不断向外扩张的刺激性因素。到了19世纪和20世纪末，随着工业对石油依赖的不断上升，俄国也将油气作为赚取外汇的重要来源。这个关于毛皮啊，我的印象中啊，俄罗斯为什么要这个阿拉斯加呢？好像就是为了毛皮。但是后来他因为克里米亚战争失败了，他没钱，阿拉斯加他也没有办法去维护啊，然后就把阿拉斯加还有几百万美元卖给了美国。当时阿拉斯加就是主要是产那个毛皮，那些熊啊、棕熊它们的皮。俄罗斯经济的第4个特点就是结构单一性，这是苏联经济一个难以解决的长期问题。重工业过重，轻工业过轻。第5个是超越型发展，也就是相较于欧洲，俄国是后发型国家，因此它总是试图跨越卡夫丁峡谷，实现赶超型发展，也就是它也想弯道超车啊。从彼得大帝改革开始，俄国始终用皮鞭和棍棒强迫民众努力去追赶先进的欧洲。俄国的现代化进程由国家主导，为了实现特定目标，集中全部资源投入特定领域，带来了消极影响。一方面造成经济的畸形发展，通过压榨农民，以工农业之间的剪刀差实现资本的原始积累啊。这个一说剪刀差啊，对吧？这个印度啊，何尝不是呢？都是从苏联学的啊。另一方面说，压制具有自由思想的企业家与知识分子，现代化的目标应该锁定在最根本的人的思想的现代化。然而后发国家往往把人作为工具，你看看这又扯到了啊，把人工具化，人矿、人肉电池、韭菜、996、卷，我们人什么时候成为工具的呢？而不是实现国家现代化最根本的归宿点和出发点啊。这个就是网传的啊，冯玉军老师的一个文章，俄罗斯是中国的一面镜子。这里面既说了俄罗斯的这个当代的发展，对吧？政治、文化、经济以及他的思想根源，每个俄罗斯人心中都住着一个鞑靼人。俄罗斯的文化受这个蒙古还有拜占庭文化影响。这个文章主要介绍啊，这个俄罗斯的一系列问题的根源，为什么走到今天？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它里面也说了很多俄罗斯跟大国，对吧？这种联系，你这么一看的话，你发现俄罗斯确实是大国的一面镜子。我们先不要说这个大国现在跟俄罗斯之间的影响啊，这俄罗斯的这个十月革命，俄罗斯对吧？对咱们现在的影响等等。我在想啊，为了杜绝俄罗斯继续影响大国啊，那最好的办法就是俄罗斯解体，没有别的办法。这俄罗斯给大国带来的影响基本是负面的。如果俄罗斯强大了，或者是俄罗斯没有强大，但是大国衰弱了，那俄罗斯一定会像100年前一样，对吧？继续啊影响大国，再次给你注入俄罗斯基因，会产生大量的夹头和胡锡进老师这样的人，对吧？注入他的文化、他的经济、他的这个思想。我们前的一
批啊还没有送走，或许未来又来一批，对吧？这种影响太深，这个负面影响太广，对中华文化、对中华文明产生了恶劣的影响，要花几代人，对吧？叫去魅。所以这就是我的主张啊，就是这次俄乌冲突一定要让俄罗斯失败，俄罗斯必败，必然被解体，彻底斩断这个通向大国的这个毒源，这个纽带，从根本上把问题解决掉。那这篇文章说啊，俄罗斯就是大国的一面镜子，那这面镜子照出来是什么呢？看看俄罗斯的政治、经济、文化、外交，看看俄罗斯的思想根源就知道了，是镜子嘛？把俄罗斯换成大国，差不多它的脉络是基本一致，有很高的相似性，所以它才叫镜子。所以我们就得引以为戒啊！这也是我这3年来一直支持乌克兰的一个主要原因，或者叫根本原因。肢解大俄不仅对大国有好处，不仅对欧洲、对乌克兰、对全世界都有好处。一个国家，它的周边所有的国家都被它历史上反反复复的这个叫欺负、侵害、掠夺，对吧？这样的一个国家是如现代文明所不容。要么俄罗斯内部发生变化，要么就是外界把它打破。目前看俄罗斯内部说发生变化可能性非常低。刚才这个文章也说了，它不是今天形成的，它也不是最近50年形成的，它是历史上它就这样。所以你指望它自己自我革新，这个不现实，所以只能是外界力量。那正好这次，对吧？乌克兰人反抗侵略，俄罗斯看似强大，貌似是第2军事大国，实际上它的遮羞布早就被扯下了。假以时日这个俄罗斯是必败现在即便有美国的特朗普相助，也难改俄罗斯的命运，这是由俄罗斯自身决定的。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